民进党第二十届宜兰县党部主委改选登记到今天为止，县议员简松树在今天下午完成登记，并且发表超越派系思维赢回宜兰给党员的一封信。我今日来登记，大家嘛甲我笑戆啦，讲你也无派系啊，你也无组织啦，啊你来登记，啊你是啊提鸡卵啃石头，所以讲我今日会投入这届啊主委的选举，是要希望讲啊咱宜兰关东部。啊，会当予咱的党员自主性来去产生这个主委，啊，予这个主委啊会当带领着，啊，做真侪真侪，较早做了无够好，也是做了较无够，要安怎甲补足？简松树表示，这次投入党部主委选举是看到大家都忧心的问题，大家都说要做摊科，摊科是一个理念，他愿意做一个称职且负责的工匠，修缮党部的摊科，支持党内所有的力量，凝聚更多理念相同的民族火苗。大家拢啊讲要做摊科，啊要做摊科，这个摊科每一个主委拢是摊科，但是摊科用久吼，嘛遐会漏水，遐会破去。我是要来做一个修复，这个汤啊，会工工匠哦，这个尽职的工匠，诶，少年囡啊，会当投入咱宜兰关东部来参与咱民进党，以咱民进党为荣，卖答辩两年选一届，啊，党员愈来愈少，即卖剩两千几人，当初全盛时期万几人，即卖党号嘛甲万几号去，现在剩两千几人。愈来愈稀微，现在少年囡仔不爱参加咱民进党，因为讲了公营干在倒位。我想真多真多需要咱心思的所在，咱来反省的所在，咱来照着这届主委的选举，大家共同来表态，大家共同来讲理念要怎好，依然更加好。宜兰新闻记者赖福新采访报道。